罗斯不久前在太平洋中部举行了一场演习，俄罗斯太平洋舰队以及海军航空兵共同参与了此次演习，近20艘军舰齐齐出动，海军航空兵也出动了包括图142立方米、伊尔38等20架飞行器。演习的位置在距离千岛群岛2500海里处，意图非常明显。事实上，在美国俄罗斯关系紧张的情况下，两国都经常会进行军事演习，向对方示威。这种通过海上军演进行威慑的招数，俄罗斯和美国都很擅长。美国海军仗着自己的强大的航母舰队，经常去其他国家门口示威，一旦走到黑海附近，俄罗斯舰队就会去海上进行实弹演习。这样的手段虽然确实能够给对手造成威慑，但是在海上进行实弹射击，将会对海上的生态环境造成一定影响。实弹演习之后，会给海洋生物造成巨大影响，尤其是大量鱼类会因此受伤甚至死亡。导弹在水中爆炸之后，会产生一定的冲击波，在这样的冲击之下，海洋中的鱼类要么被直接炸死，要么被震晕。演习之后，在海面上密密麻麻全是鱼，不仅可能给海洋环境造成负面影响，还是对海洋资源的严重浪费。但是大部分国家在演习之后都不会进行处理，将后续问题的处理都交给大自然。美国就是如此，打完就走，完全不顾后果。也有一些国家会想着将这些鱼捞起来给军队加餐，但是这些鱼数量巨大，根本吃不过来。时间一长，海面上依然漂浮着大量鱼类变质的尸体。此前我国也曾有这样的烦恼，但是为了加强对环境的保护，我们想到了一些不错的办法。这些被炸上来的鱼中，一部分拿来给军队加餐，更多的则是通知周边的渔民进行打捞，也算是帮助他们解决一些生计问题。沿海渔民每次出海捕鱼，其实都冒着很大的风险，而我国这一方法也算是帮他们带来一些收入，同时减少了对生态环境的影响，受到了世界众多国家的好评。因此也有不少国家开始效仿，更好地解决了环境问题。除此以外，在进行军演之前，我们也会做一些准备工作，选择一些海洋生物较少的海域进行演习，或是提前对鱼类进行驱逐，以免造成大范围误伤。不过不管各国怎么做，只要有人类存在，各种活动都会对生态环境造成一定的影响，任何国家都难以避免，但也是各国发展的必然经历。